气都不断的呢，又匀又长又细哈。只要是一个善心善愿的人呢，学了任何的方法，你只要是有想要利他的心哈，它都会转化到我们生辰里面呢最难排除的这些不好的基因的一电子呢，也因为你这么专注哈，虽然短短的九次哈，自然就可以感受到了。好，我们做最后一次哈，再做一次。哦。对，你就放松了，然后你看慢慢补充水分，还在大杯水。这个呼吸很重要，很多事情大概80%的疾病从呼吸着手，大部分都会好。这边有一个实证案例，老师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每个人或多或少身体都有他的状况。这个是我的一个朋友，他大概几个月了，2个应该2个月了。3个月。但事实上他已经发生很久了，但是他没有去面对它。然后在3、4个月前吧，去检查，结果说是摄护腺癌。然后他自己本身一检查出来的时候，他没办法接受，但是很勇敢，他大概80几岁了，很勇敢，后面还是愿意出来，就走出来，不是在家里面或者担心害怕走出来，他就是有这个像老师讲的这个愿力走出来服务大众，他本身有他自己的信仰嘛，他就走出来，我不退缩，反正我就是做到我走的那一条。对，就那个学沟通是不是？然后这个部分一直到今天早上电话来了，我早上这边老师这边原则上因为他不确定他有 case， 我就去做志工了。他打电话来说，今天去检查，本来那个癌指数的部分，癌症指数的部分大概3000多吧，3000多那边。结果现在降到剩下大概90出而已。医生不可思议，医生觉得不可能。医生问他你怎么做到的？几乎已经是正常人了，只是我从2、3000、3000多左右的降下来。他自己很高兴，因为第一个时间就打电话来，所以说真的是愿力，老师讲的愿力不可思议，愿力真的可以解，而且真的运用这个祈愿板真的也是很有效的。祈愿板真的非常有效。像信小姐的感受应该也很深，像高雄那一场一起祈愿真的是不可思议你加上了这个佛力、他力这个祈愿加持，但是自己本身要不要自助要别人愿意帮助你，但是你自己的手不伸出来也没有用。他本身为什么80几岁他也不打针很痛他过年的时候来我们中部他住宜兰，来我们中部，他那时候痛到这个连站都站不起来，怎么坐着没事就站着但是他还是一样走出来面对，他不窝在家里当80几岁，他可能第5代、第6代都有吧，在家里躺着就好了，一堆儿孙服侍他就好了，但是他不要，他走出来奉献，就像老师讲的奉献，所以说老师讲的真的不是文字而已，真的你如果愿意去行的话，去记录的话，你真的会改变你自己目前的状况。
你内境先改变了，意念改变了，好，我们白净什么？你源头先抓到，啊，内境改变了，外境就会改变。真的是这样子。所以你要记得哈，生命是一点点滴滴要回来，要去付出，3个月一直付出。可是他之前已经付出了50年了啦，说真的，人家都付出看得到，所以随便一写呢，缘分就来了。那再来就是说哈，你要有钱的人，你不要一直想要赚钱，没有啦，福报不够，你一定要多好的去行什么布施，好不好？比如说婴儿、孤儿，人家需要的你就去做。啊，你要有智慧，就是要去印经。我们一直希望说，你这一世用不到的没有关系，你还有你的子孙，还有下一代哈，所以不要认为没有哈，因为冯友曼博士已经印证出来了。这也就是现在所有的那个医学跟科学哈，已经将我们这个这么清楚的都已经做意念哈。所以说，老师把所有的印证，所有的经典所讲的，无论各宗教所讲的，还是一般慈善机构所讲的，最后面就是这5点，就是这5点。如果你要改变你生命，你改变你的命运，就是这5点而已。第一个，打开迷走神经，如何去打开？你先从饮食调整，这不是迷信，这不是宗教，这也不是吃什么人家讲吃斋吃素，不是，吃向光性食物，你的理要明啊，你为什么要吃，你自己要清楚，因为这些。一般外面的医学在讲月性食物了，为什么叫向光性食物？因为我们的灵魂都是向光的，不是背光的。你是不是要吃能够频率跟它相应的东西？是不是有助于我们人体啊？是不是？就是这样，这么简单，道理这么简单而已。所以说，所有的向光性食物你都可以吃，我们不要去吃背光性食物，不要去吃背光性食物和变性食物，什么叫背光性食物？我们脊椎向着地上的，脊椎向着天的，有没有？像动物都是这样的，深海的鱼啊，鸟啊，它的脊椎都是向着天的，还有虫啊等等的，为什么不吃变性食物？有的人会提出一个看法，说医学说什么洋葱还是算啊，它有抗癌啊，没错，它有这个成分。但是我们的植物里面，硫化素植物很多，你不需要知道这些东西。十字花科就都有。你不需要知道这些东西，这些东西你为了吃它这一点点的硫化素，你反而要付出更大的代价。为什么？生吃它，你生吃它，你就会有莫名的那个情绪的暴跳如雷啊，还莫名的情绪出来，你熟吃它，因为它这个部分有助于我们性腺，所以说你那个荷尔蒙刺激，雌雄荷尔蒙会刺激，你就会有这个冲动，莫名的冲动，在于这个雌雄激素分泌的时候，你会有一个性欲，所以说你这个部分，它会引导我们的精气神会往下流。精气神会往下流，我们的脑脊髓液下流就变成我们脊椎，脊髓液再下流就变成我们精液嘛，介虾处讲这个事哈，刚刚说那个80几岁那个哈，他是从年轻都没有吃过肉哦，所以他那个东西一出来之后，癌细胞一直出来之后很神奇哈，都有配合哦，因为他也没有变性食物，也没有背光食物哦。所以这个都要有条件的，你们平常都吃的不干净，又来这边所谓的好像人都是比较自私，好像遇到说我们这么慈悲就可以帮你承担，是会承担，问题就是你的心不干净，还有那个变性不干净，它是不稳定的哦，回去它就回去了所以你们一定要什么意念要这么洁净，吃要这么洁净吃不是像你们随便说我有吃交代了事，对不起你的DNA， 这是你跟他的关系所以我们已经这么清楚，都从文字给你清楚了。你不要想说80几岁、90岁的人都还有办法，就是什么？就是只有自己，这都是过去生累积下来的所以很多医生很麻烦像我们昨天那些上课的，为什么他看到我们就会有一股说不出来的惭愧？因为他们下来在讲钱，凊彩久都要5万块其实这我们不要打压他，不需要的，因为应该会住豪宅，
回后掐两你知道哈？其实上帝以后不需要这种能量的，我们要的就是一个清净体。所以你也卖牛妈妈别个打妈给搞，因为你牛肉的那个蛋白质都没有我们的那个什么花椰菜多嘛。所以静远刚刚一直在讲这个 post， 不要小看我们这文字都已经告知了，而且这么清楚，这么明白。你真的身体要健康就这样子你要如理的去做，你不要觉得说每次好像我们上课呢，你自己生病了，可是你已经累积了什么2万年了这一次来到我这边，好像就说我非好不可，不好的话呢，表示你的职责，那你的欠债都不用还吗？没有那一回事的所以我们就说过了，我们承担下来都愿意帮你无怨无悔的承担，可是你真的有没有无怨无悔的去跟动物呢真正的达到平衡？这个都是我们在这个立腺体瑜伽要做到的，你做不到的话你身体会不会好？其实就是一个意念。你认为你健康，你觉得你可以的话呢？因为灵魂是不灭的因为他们现在都已经找到这个叫做 array， 就是外来的干扰我们简称叫做外灵其实这一些就是我们上面的食物招感来的，还有我们的意念招感来的，所以我们要用白净式一定要用白净式。这就是从静远今天早上说的这个80几岁了年纪很大，可是你看到他，人家10几岁就吃的这么洁净了，所以他的奇迹是有道理的那个为什么？我之前呢，我不理解老师讲的，说我们里面的一滴血还是一个分子拉出来，可能是一个一头大象一个什么亚马象还是一只恐龙。自从那个上个月曾经是照片出来，我显化出来，我终于理解了，因为我们体内多维次空间里面芸芸众生，号称8万4千的众生医学现在已经那个测验出来是从60兆现在变100兆细胞了，体内这么多众生，那这上次有的人有看过嘛我们上个月这样子，老师在讲课，我播影片播了应该20-30次至少超过了吧，从来都没有看过这样子。就那一天上个月那一天有2个民众医院的，就反正2个就是医学的院长神经学专家问了老师这个问题，我不理解你讲的为什么里面会有这个东西，结果刚好暂停在这个画面暂停在这个画面，老师突然回过头，就在里面你们看。就在慢慢浮出来我又坐在对面这样子，我没有，这慢慢，我本来没看到，这慢慢出来，就这样的一个人头，就是等一下下课可以来看看。我们不是说用这个显化来去那个，只是这个空间本来就是有这个存在的东西我们不要去执着迷信它，但是有时候该讲正法的时候，他可能也会来帮我们。佛菩萨也会来帮我们，让人家能够走这条路去明白明理所以说我们绝对不是说你非吃一般像宗教讲的，你一定要实在，你要吃素不可，不是，你明白了，你自己就会吃的，就是这样子，这么简单，你明白了就会吃，而且你不会想说方便还是说我现在我要出去干嘛？有时候还会沾到。你连方便都不敢，那有的时候你方便无形中那一滴你的因缘聚合一到塞住，你看你要怎么方便？其实妈妈是最实验的一刚第一位是真真的就是我就希望说他们要亲近一点，让他们能够就一滴可是因为太方便习惯所以就先给他着，我的用功者那边来知道，就是变你都好好的呢，相信如理实行的走，一直走到后来呢，回家的那条路就很清净了。真的很多事情是迫不及待的，真的是分分秒秒迫不及待。为什么今天又刚好有这个因缘？我也不晓得为什么要讲这个，但是因为有这个案例，他真的是70年了，是就这样子，而且无怨无悔的去做，今天才有这个机缘。然后他一开始他生病了，他知道这个消息以后，车祸进来，他不能接受。真的把自己封起来，但是后面他自己能够调整的出来，我要再出来，疾病我忘了我自己，我就是站出来付出，结果这3个月，今天去检查，后面整个跟正常人一样了，
要不要把它关掉还是？好，关掉没关系，反正。可能是没电。好，那因为今天希望说我们因为拉瑜伽你一定要有效果所以效果一定观念改变观念改变。真的，别人可以，我们一定也可以。因为他们有的，我们有的，所以说叫做我本具足嘛。所以说这边金元大圣的在几乎再为各位再讲一次，真的，自己一定有办法去调整自己。像刚才那个仙女嘛，她红斑性狼疮，你看他也很诚实的，很老实讲，在台上讲说，我真的每次上课我知道了，上完了我知道了，他也不会去老实去，没有去做。但是真的到了要下个月那一天，12月12号要见老师的时候，他紧张了，而且他的脸越来越痛，越来越肿。最后面好吧，拿来摇一摇，摇一摇，还真的给他摇上了，因为他够单纯，而且他够发心了，因为这一场几乎都是他们在护持的，整间室他们就是接待什么都是他们。今天曾经瑞文姐姐看过他们，所以说他有这个因缘具足嘛，福报善根福德具足，他就好了。而且好了以后，持续发愿去分享给别人，他们南部就推了最火热，也救了很多人，所以说老师已经把很多的繁琐的东西把它简化到最简单，就这样。很多的动作，因为你的结构是什么，你需要什么样的动作，他都给你，而且这些通通都是很简单都可以做得到的，只要你愿意相信，单纯的相信然后去做，真的就是你的，不然的话永远都还是老师的。因为我们昨天因为上课刚好这个院长他有拿了一些资料其实我就看很多人呢，真的是去他那边看病那个内部仪器1000万嘛，那你每个月你只要没有的话，就每个月5万多一直治病。其实他私底下来找我你搞我讲伊今天是惭愧因为就这人拢是因为爱用医学为实验死亡提早死亡，伊感觉伊就惭愧。其实他会研究西医，研究到后来为什么要来研究这个自然的东西？因为他觉得说有对不起这个灵魂嘛。真的是对不起灵魂的。那为什么我们讲话一定要去拍谁？你知道？其实凭恭维讲到尾无法度像咱这样直爽正气，而且我们讲的东西都超越科学医学的东西了。所以这就是我们说很有福气，就是我们的时间已经呢慢慢的让大家一直要清楚。所以这5个工程很简单，这是我们生命呢配合我们的5大元素第一个打开迷走神经，这也就是昨天徐医师为我问了一句话：为什么一定要迷走神经呢？怎么去用？你话连您这都我们在，这个吹毛吹口水而已口水我们左右绕圈就有了再来呢，你绕圈之后，你就可以让你的益生菌这一节就打开了这一节。那白净室呢，你一定要完全相信白净室在你的人体里面，你要健康不健康，你就交给他，因为只有你自己才有办法。那明理，你假设有上课，你一次会比一次更清楚那你不要以前说你已经欠人家几千年的东西了，你再来这边好像国际身心，你马上就要帮你承担，你要马上好天底下没有那个回事你只要真心忏悔，真的就有可能这叫内政。那再来一定要动，你没有运动走路每天跑迟，这是正常人1000下折叠都是正常人所以你有病的人，你是饭没有吃，动也都一定要动。但是聪明人就是正常吃，什么都吃，只要不吃背光性跟变性每天这样子你可以看，大概呢你2个礼拜之后一个改变，再来是红血球4个月，再来是染色体2.5年你要完全让它慢慢进入状况但是那个徐先生是例外的人家他已经70几岁，70几年都吃这个迷走神经清净体还有他每天在运动他80几岁的人这个都比这个持续的更好那再来就是奉献，他呢已经付出了50几年了从来没有去计较风雨无阻也是付出所以他今天有这个奇迹呢，其实我们都不会觉得很奇怪但是我看很多人都搞我们讲，伊那拢无较好，我就在想讲，叫伊运动嘛变多啦叫伊付出嘛变多啦叫伊做啥物拢无要做安尼无其实这个是你生命的问题啦，好不好？所以我们应该要有责任一点，不是交给别人，一定要对自己呢有一点责任好，那因为我们是希望说透过拉筋我们现在先将这个自由筋那个静言你做一次那个呼吸化天做一次好不好？好，这边昨天黄旭有拿这个也很好，其实很多未来
各个领域都一定会合一的，科学、医学、灵学、佛学，哲学什么。你整合，你用那个整合给大家看一下那个编译系统整合回来，你再用个图像拉下来就好了，就是那个图啊，编译系统，哎对，整合了嘛，以后医学整合在这里了，编译系统了，大家知道整合在这里哈，世界大同都在这里哈。这个等下各位要拿也可以拿，要不然就是上课的时候再来发言都可以。这个标题是好心好报不再是迷信了，科学家找到证据了。这个助人为快乐之本，为什么中国人讲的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嘛？这部分就像老师讲的，就符合一模一样。等于就是这个未来，以前叫做作用力等于反作用力，现在不是。2012 12月21号以后，天体拉平以后，反作用力是大于等于作用力。好，口水就是这样子。作用力怎么来的？一边讲话一边按摩。作用力怎么来的？我们的起心动念，言语、行为、能量，都是能量。言语通通都是能量。你发射出去的，不一定说要产生行为，你只要意念发生出去了，反作用力一回来都是大于等于你当初发出去的能量。所以说真的，唔怕唔惊，愈怕愈惊，你要喜欢那样。你打人家一拳，回来可能不止一拳了，3拳、5拳、10拳都有。我觉得你到时候再麻烦找这个给大家看到，对不对？一中经鉴，这个是中文的东西，从《黄帝内经》哈，这个因为现在从一到位进入到真正的道了哈，因为每个人都会比较关心自己的自身。好，今天我们麻烦你带大家哈，先做一次那个呼吸画篇，从上到下做一次。今天时间我们就做呼吸画篇那么立宪体的话，今天教给各位，各位回去真的是躺着、坐着、站着看电视都可以聊，都可以做。躺着怎么摇？对，最后摇，躺着怎么摇？摇躺着一样可以摇。意念。意念。对。重点在意念。你假设那个时间你让你的气憋得越长的话，看你那股气1分钟，它能够憋到1分钟，慢慢训练这样子。这个部分的话，我们也可以帮人家做，没有？本来是这样子的，没有？比如说躺着的人，可以帮躺着的人。生病了嘛他们没办法摇没关系，你就做帮他是你要专心帮他做，他会跟你共振。你不用像他，帮他。我不用摇，对，不用就帮他都不用。是。两个都是帮人用。是你们自己，因为那个脊椎为了要帮你们做组合DNA 在做组合。你看那个广隆师傅的妈妈90几岁，她就是帮他做到他那个灵魂都没爽起来，你知道吧？拢跟讲贵体条那个咱叫做老人痴呆阿弥陀佛来，咱讲讲。所以他就说阿弥陀佛来咱讲讲啦，我就讲好，我该继续来做你不要以为咱人要等时他该跟我，没有那么容易所以你又要讲看，都不该做起来。真的，那一次看到他，老师引导他念佛号10声，很困难。迄个阿弥陀佛讲讲啦，我讲好啦，来妈妈过来做者，好啦，袂歹来安尼，反正就是一直都是10声都念不到，声一直出来，到后来。所以说今年阿弥陀佛第18大愿念佛号10声就必定往生，真的很困难。你到临终那时候，你真的精气神在涣散的时候，你平常就要操练。所以说为什么老师最后面那句我回来了，回到哪里排尽是？怎么回来？当我们往生的时候，那一刻4大解离的时候，地水火风4大解离了，非常痛。你平常如果没有苦过来的人，没有去证悟的清安自在的人，你真的有时候受不了。你受不了，起嗔恨心，起无明的，起那个烦恼心，你的频率就往下掉。老师有上过课就知道，老师有讲过300万度成为人那你的频率能量一直往下掉，你掉到285油界，一直掉口界、舌界，一直往下掉。你敢有看过即个迄星光大道一只乌狗伫边仔，你敢有看过？迄嘛是一个演员过身体伫遐啊，你知无？是不是习惯拢过伫遐行星光大道？毋知伊毋是人伊是一只狗伊拢毋知。你知咱人离谱就出名像如果是迄阵变一只青蛇的时阵，伊家己嘛毋知还以为是人嘞，搁他妈飞来飞去你知咱人是哪里行蛇是哪里飞？就是讲那种进入到中阴身，实相中阴的想。当场人家说，如果你是无火师的话，你就爬到你的位置，跑到位置；如果你是无火师的话，你就跑到你太太的脚下，跑到你太太的脚下。
印证就是它。其实现在已经没有迷信了。昨天他们那个卡玛叫做那个 Orate 了哈，对，都已经造出来了。啊，咱就要和你看一些人，对吧？你听我上过迄个，本身是贵姓体啊，搁转来，啊，因为他们是神经学专家，因为甲你问到底是为倒出来看吼，看啥有时嘛配互你看。伊啊祖先是生出安尼无？我的祖先是一只牛啦，这趣味，迄牛足大只吼。你讲迄牛那较大只要哪出来？伊就是个影子尔。啊，伊死的时就是执着你用抬你只牛的形体安尼。所以迄牛要聚合吼，无简单。伊一定去缀饭，伊定爱食到规个拢无皮，你讲伊定拢消化时食我同你讲。所以说你会卡着它。那个是因电子，你爱在贵星体了，你们才有办法气世间的肉体才稳定。所以说为什么人家讲的养死为人，人死为养，这个一直不会一直吃啊？而且恁食，一般恁食甲足欢喜的，就是能量吼，恁看了恁会感觉足不可思议的。恁只看伊是人尔吼，恁总看有时间看代偿，等着你研究者，啊你的身体有够的时阵吼，啊你看你迄个所在哪拢袂好无？看伊迄是啥物互恁看，看伊要回传。重点是这个，要看你的诚心，看伊有配合。所以已经不迷信咯，因为现在靠那个 array 拍出来了，它的影片弄出来，开始在做。现在嘛是讲科学家无简单，就是感觉讲，开始有影，伊这科技是要来印证咱的宗教尔，神学安尼尔。所以他们这群医生就是讲吼，身加讲，心嘛加讲，灵拢无人加讲。啊，所以阮吼，咱伫看的时阵啊吼，他们会有一股呢说不出来的惭愧，好在讲。啊，伊个嘛要有就在探钱的时阵吼，但我们不去跟他改图画啊，可是咱就是无客气，去上课就搁送物件，互伊感觉讲伊做歹势啦，你知道？伊收的钱是人家辛苦钱，你知道不？啊，人家这钱可以去帮助更多需要的来读书也不错啊，哈。所以咱是希望讲，咱一定要把正正确的真理供出来，啊，真理不是用钱买，哦，一定不用花钱，5万多块。这是从基本的整合啦，哈，身心灵的整合。我去他们诊所检查要5万多块。哎，他们已经做到了，反正你要什么都可以买，就对了，都有了，哦，都有了。啊，那我们任何的东西其实就是要送给大家哈，就是讲天就是这样子，一家你这个几电挂几嘎回应就用不完了。啊，真的我们已经都感受到了，所以我才希望说大家真的哈，不要不亲近啊，一定要亲近的学哈。好，那因为只剩下几分钟，已经有1分钟了，对。好，那我们就做呼吸化天，双脚抱并齐。如果不行，不要勉强啊，一切都以你现在的状况为主啊。身体要拉开哦。如果没办法靠并齐，就以肩同宽也没关系啊。靠并齐，好，整个放轻松啊，放松，轻安自在。我们眼睛闭起来。脸上微笑。眼睛闭起来。假设你做的不太对，我会去拍一下哈，你专心做就好了。眼睛2分开，8分闭啊。放松放松。有的人肩膀还是太硬，我们整个放松，整个放松。双手交叉置于我们丹田下丹田这边。好。缓缓的深吸一口气。此时肚子微微胀起。好，提肛。双手缓缓抬起。去感受一下哈，第一次来的，去感受一下，所有的动作都很缓慢，不要急，缓缓抬起到眉心。眉心这边反转向上。让身体形成一直线，手过耳际，形成一直线。你们现在越相信这个手的光皮就很洁净哈，你就一直手过耳际形成一直线，双脚缓缓抬起，整个身体往上拉，这个不只是动作在拉，你要配合你的意念观想，往上拉。整个身体是形成往上拉，是形成一直线。其实你先这个，待会就配合那个什么，那个神脑副种 ，OK， 直接再往下这样子，一上一下这样子做一次。好，再拉。
再拉。各位可以配合观想慢慢的淋巴，胸腔，脾、胰、肝、胆。对，这时候你都一直往上拉。再一直往上拉一直腹腔，肾，肠。继续再拉，对。生殖、你泌尿系统。你一定要微笑才有大腿、膝盖、小腿、脚裸，到我们的脚掌，到我们脚尖、脚趾头，整个往上拉。1，再3，1，2，3，1，2，3，再拉。1，2，3。好，再继续。1，2，3。对，微笑很1，这样才有一氧化氮。2，3，好，缓缓放下，好，配合呼吸，吐气，画大圆，在画大圆的时候也在拉筋哦，不要马上就放下来了。这个有山冈五常的动作那它会先变万化那我们今天就是希望先将这个呢再复习一下所有的问题你要记得，你只要拉到一个极致的时候那个好，整个放松。好，双脚扣并齐。双手交叉，移下丹田。缓缓的深吸一口气。此时肚子微微胀起。好，提肛。双手缓缓抬起。好，置于坛中。好，反转，双手向外推。双手拉直，打开我们内关穴。好，双手张开，与肩同宽。对，尽量绳呢完全要打直，将内关穴往内凹，对，尽量往后凹，对，弯到后面我们的整个肝胆经上焦都打开三阴三阳全部都打开好，待会1是左边，2回到中间，3右边，4再回来。好，我们做2个4拍。好，这个时候以身体为轴心不动。好，我们身体转左转右，尽量能够转就尽量转到底。好，把我们身体整个旋开。好，1左边。尽量让你的腰对拉开，对，再旋转对，尽量帮它拉开，对。2回来。对。好。前面3右边。非常好。4回来。对。对，你就在中间就好了，站中间。5左边。也一定要微笑才有一氧化氮这样子你拉。6回来。动作是越慢越好。7右边。8回来。好，双手向中央缓缓靠拢。回收到你的弹胸牌这是我们的做人处事的这个叫做宣言立纲。好，双手缓缓放下，恢复站立姿势。全世界在学山冈五常，就是从我们的隋炀帝那时候中国两岸统一的时候呢透过真正的
智者大师哈，也就将我们的仁义礼智信好，双脚靠拢并齐，比较三纲五常，双手交叉置于下丹田，缓缓的深吸一口气，置于下丹田。提肛，双手缓缓抬起。到眉心轮这边反转向上，双手过耳际，形成一直线，往上拉高。好，我先做，因为有第一次来的朋友，各位先不用做，先看我这边示范。一直往上拉就好。好，当我喊放松，双手过膝盖，到达地面，这个时候全身放松，屁股往后推，看清楚，屁股往后推。最重要是这一节哈，我们所谓的这个贝塔哈，也就是这个胰脏这个地方有没有？然后脊椎，整个脊椎是平的，往前拉，把脊椎拉开。记得你的呼吸现在都是保持。然后膝盖不要弯。膝盖不要弯。你能够双手到地面就到地面，不要勉强，但是膝盖不要弯。好，那我们来开始。双手一直线。基本上很难等哈，它这个脊椎已经裂开了，你看它现在是整个可以扑到地上哦。好，放松，双手过膝盖，到达地面。一定要将脊椎那个软骨拉开哈，不是骨头拉开，是软骨，中间有一个软骨哈，那个软骨，它像那个蛋黄那个果酱这样子，那个地方。手碰不到地面，不要勉强，但是膝盖不要弯，要求膝盖不要弯，膝盖要打直。你才有办法把地筋拉开，地筋就是我们的脚筋。好，待会这个方式叫做神农扑走。待会1是左边，2回来，3右边，4再回来。好，我们做2个示范。好，1左边，很好，来左边，整个脊椎靠过去，好，回来，中间。2回来。3右边。这时候脊椎哈都是在打直你的。4回来。我们所有的12经络哈，再加上任脉跟督脉14。右回来。7右边。8回来。好，我们膝盖2只脚的膝盖放松，回蹲，好，慢慢起来，看着地慢慢起来，慢慢起来，恢复站立姿势。对。好，整个放松。好，今天时间关系就这三招。5分钟了哈。好，伏羲化天，第一招叫伏羲化天。第一次来的朋友，稍微回家可以做伏羲化天。第2个轩辕立肛，第3个神农扑走。这3招。3皇五帝哈。等于天地人都透过这个三个面向、3个方向，把我们身体给延展，把它拉开。医学也证明了、证实了我们《黄帝内经》讲的经拉1寸，寿年12年那医学证实至少10年因为每个人的因素不一样，结构不一样，至少10年。所以说，我们把经拉开好处多多，也不会卡了太多的排咪还是什么东西一些不好的东西卡在里面，让我们身体没办法正常的顺畅的运行，好不好？谢谢各位。谢谢。那我们今天所做的，因为不是只有单纯的拉筋因为我们在理明你身体里面的基因还是要听，他们还是要听真理所以我们将今天所有的功德也回向给白白及今天来到此刻的所有的也希望身体里面所有的累世父母亲、累世的冤亲债主这些诸佛菩萨天使，透过今天所有的共修全部都能够透过西方极乐世界36万1159500万同体同化阿弥陀佛做主，回归生命的源头，导回西方极乐净土莲台。我们用心同愿的力量透过大家我们举三鞠躬将今天所有的功德回归给所有的万心万灵，回归正法，回归本归来，我们循最高的温煦礼。回去。
再问讯，三问讯。